在今年启动了史上规模最大增资潮，所以微软很缺钱，所以金融业今年的确相当的严峻。我们看到前三季的财报，现在说只剩下六家，明年还有配息的实力。我们知道很多人买金融股就是为了它的配息啊，接下来怎么办？好，那我们现在关心到底哪六家有配息的实力哈？这个其实呢，如果大家打开财报呢，不妨去看一下这个。我们往下一页来看，其实为什么说有六家可能明年还可以有保有这个配息的实力，最主要就是呢，很多金融业不管是银行，那尤其是寿险公司做了一些海外的股票债券投资之后呢，如果还没有卖的所谓的未实现损失，它主要就是会放在其他权益的项目，所以你可以看到这个栏位呢几乎都是负数的，尤其是像寿险金控。对，但是呢，如果过去赚的一些钱还没有拿出来分配的，也就是未分配盈余呢，这个部分呢它是正数，而且大过于未实现损失的话，基本上就是所谓的配息有底气。所以 B 大于 A 就是配息有底气，没错。所以简单来讲呢，就符合这个条件，就是刚刚所提到的六家金控，就是大概到永丰金为止这里。好，所以呢，富邦金、元大金、兆丰金、第一金、中信金、永丰金。好，那当然其他公司呢，也不是说它一定明年呢就是配息大幅度缩减，甚至是完全配不出来。其实还有一个部分哦，是未来可能要跟金管会去弹性协商的，就是在资本公积，资本公积对，拿主产出来配的概念哦。那所以很多投资人关心就国泰金哦，因为它有48万股东哦，因为这个目前它的一个未实现损失是最多的，负超过了5000亿以上哦，所以未来这个部分当然鼓励。可能还是要看呢，就是因为第四季还没有结束，毕竟股债已经在做反弹了，所以这个未实现损失还是有可能进一步缩减啊。但是我觉得最重要的是哦，其实投资金融股呢，也可以换一个脑袋。像现在很多金融股其实跌这么深，回到十年线，对，与其你很在意说明年再算这个股息殖利率哦，有没有4%，还是会剩3%？其实假如你投资100万。那差1%不就也才差1万？哎，对，这样想，好像也跳脱这个迷思嘛。其实如果你在合理的位阶，甚至是便宜的甜甜价去买，光最近11月份的弹幅上来吼，这一波啊，很多金控股涨幅都超过20%哎，是，所以这个已经远远超过那个以前大家觉得金融股很难赚价差，现在也可以赚价差，超过那个1%殖利率之争嘛。所以包含像富邦金，这个是十年线哦，那。而且它的月 K D 已经低档交叉，那像兆丰金、中信金，其实也都回测十年线哦。那最近当然呢，很多人关注就是国泰金的现金增资哦，现增一股35元，这个价位可不可以认呢？是不是甜甜价呢？如果你是他现在的股东哦，到时候收到缴款通知，一定要去执行这个权利，因为历史上来看哦，国泰金啊三字头都是很便宜。任何景气循环过程或者说金融风暴，其实你在三字头买真的其实不会吃亏啦，尤其这是他历史上第三次现金增资，你看他前两次增资完之后时间拉长，其实都有5%到9%以上涨幅，那目前他的价位还在十年线以下，这一次就是因为他投资部位多，所以跌得特别重特别深，可是如果未来股债反转回升上去呢，投资大户当然他也会变成受惠最大。好，我们谢谢威良。稍后回来关注的是印度塔塔集团呢，现在有意接手伟创，那么未来东协取代中国的地位是不是会更进一步呢？先休息一下，稍后回来。